今天晚上的焦距属于你最完美的聚态。那么第一时刻由梅西晨曦携手第一点二七九八五六老骚胖们送给你们一首陈家军。流传一句话，歌道晨曦得天下，万里山河脚下踏，我谱写发展在神话，手持圣剑帝王套，我晨曦家族谁不怕，人我晨曦必被看，晨曦永远是神话，晨曦家族都是神话，盼我晨曦必被轮，如果不想挨鞭炮，我晨曦家族翻脸仗，立为晨曦把名立，我用心带他翻运气，带他辉煌在即，心怎么征战王者不放弃，晨曦家族心连心，我兄弟为他去打拼，为晨曦我投入宽，我战场四千六我烧，风云荡天手下圣王辉煌走到霸权人，曾经天下早已乱，我多少英雄在感叹，东北晨曦女子汉王威震此地胆战乱，五湖四海他敢有我壮，天地显能红，晨曦高歌一声吼，我选了朝天当王侯，请你放下大马刀，我锋芒无招水我招，宝刀在手掷向天，我威武霸气震天边，手拿宝刀捅人间，我晨曦此乃大圣仙，幽风帐我起狼烟，那么壮胆真格为你编，为你牵手化为仙，我陪你去看那蓝天，曾经为你战天下，万千仇敌和眼怕，如今你因我叱咤，我锋芒战楼脚下踏，如今做了下山虎，那那座山那我土，化为人间这层楼，我创造人间力无穷，风云再起我为雄，我陪你去看霞皇，少年只狂道日，那么京城百出我当时，我精忠报国晨曦之我愿为知己再来至。那么那一时间，咱们房间里所有的兄弟们，有喜欢的点赞转发，帮我评论哦。